大家好啊，我是鲗鱼涌康怡区的 Benny C。 今天跟大家介绍的楼盘就是南丰新村的四座的E 单位。这个单位的尺寸来说就是516尺，是属于三房间隔来的。其实南丰新村都是很实用的，三房间隔也都是相对间间房厅都是很事事正正这样的。大家一起去看看个单位的间隔和个景观。好，我们入到单位了，我们先看到这个客房厅，一个长方形的设计，其实都相对都挺好用的。我们首先那个多数的人就将那个位置就我们做饭厅，另外在门口这个位置就做这个客厅这样的。单位来说呢，就景观就不是很特别，望回对面楼康景花园的内园景来的。是的，跟着我们去单位的厨房，厨房也都是很好用的，你看到这些间隔都是挺市正下的。这个单位就都业主都住了一段长时间，装修都比较就旧了少少，可能真的要重新要执咗个厨房啦。我们再入去睇下个浴室啦。浴室嚟讲都系都好大嘅，你中意点样摆法都得。业主就之前将个洗衣机摆咗喺浴室入边啦。咁亦都呢度就係用緊個浴缸嘅，係啦。咁我諗依家都好多人都會專登插翻去做企缸啦，方便啲清洗啦、出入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入到房間，呢個就第一間房 ，OK， 第一間房，咁啊都係單位都要執過下裝修啦。咁啊第二間房，好，咁啊再望下。咁啊，另外呢度呢啲都幾好嘅，南豐新村。这间房都是有两个窗户可以做对流的。另外美房这个位置主人房当时都是这个位置做主人房，又是很好，有一个 L 型的窗，再入埋去这里就有个衣柜位，摆床摆衣柜完全没烦恼。我们再看一看个客饭厅，都很方正的。如果大家有兴趣参观这个单位，可以预约找我，鲗鱼涌康怡区的 Benny C。